对，这里很多 sunflower， 你看还这里是 Flat Iron Mountain， 所以 Iron 就是电熨斗山呐，熨斗山。 Closed. One mark is closed. 那我算了，我们走多远算多远吧。For trail construction. 24 hours a day, 7 days a week. 他不是刚才也走了吗？刚才不是也走了吗？啊，行，我做算偌济啊，等下就甲你围起来啊。这是给你这个警告。警告牌说 ，Arch Trail closed. 然后现在这边就叫人家不读那 Enter， 因为他要修路。 对，这边有个岔路啊，这边我也是有爬过啊。OK， 那我们来走这边。所以刚刚只是警告，刚刚说不可能从那边叫人家回头啊，因为他这边有岔路嘛，可以走那 Flat Iron Loop。所以这边过去大概一个 mile 就到了，因为刚刚那个时候1.1啊，所以我们来走这个 Flat Iron Loop， 这也是很好玩啊，会进到那个 Flat Iron 里面啊。 会进到那个一片一片的那个页岩里面，也是很值得走的，只是没有那个拱石而已。OK， so Royal Arch is closed. So now we hiking this Flat Iron Loop. See, the road is really bad. That's why they closed. They need to make. They try to make the arch trail better, I think. 你帮我看。哦。嗯。OK，所以这里有这种乱石的地形，它已经有稍微整理出来，让你比较好走了。它有整理了，你看它不该走路，它还弄那个。 栏杆把你围起来，快点，你夹唔掉咯。Hi there. Hi. 所以今日，今日较早来白龙东一挂。 中年的来背，笑脸阿哥的捆，然后胖来这弄来弄去啊，这我觉得是蛮好玩的、啊。嗯，好像在乱石堆里面。我还要再造哎，这帮我做，快点。乱石奔云，惊涛离岸。对。孙工北派圣啊，爷爷这么久逃胖来这弄来弄去啊，死来死去啊。嗯，看这个是其实是你不要把它想说很难，它因为它有栈道，绕来绕去其实没有很陡，那。 蛮有惊奇啊，竟然是这样绕的，是蛮好玩的。那边的 construction 应该就是做这种。对，应该是他，因为那边很陡，我觉得他可能就是要把那个路好走一点，因为那边不好走啊。这有点像台湾的那种国家公园那种感觉，你不觉得吗？对啊，他可能要做这个栏杆，因为那边就你看这木头都很新，所以他可能之前先把这段围起来，嗯，才让人家不会爬山的没路可以爬，所以可能这边已经做好了，变成这边开放，那边围那边。 你看以前没有这种，这看起来都很新啊，所以可能就要做类似这种东西，然后再把路况弄好一点。OK， 赶这边，加一该毛楼啦，但是算了，我应该是住在这边了。你确定？那边要去比较远了，我们今天没时间，改天要爬再去爬那边，两边都可以走。 这条弯的水来水去，真，深工真注意啊！
It was interesting. They create trail in the rocks, so kind of turning, and it's not hard to climb. They just make it easy, try to make it easy for you. Go up is easy, but come down will be hard. I think there will be somewhere. I mean, it looks. You can go down from different. It's like a 6 foot jump across. True. No worry with you. Yeah, come down. That's too hard. It's too hard. Let me take your photograph to the obituary. They have a different chair to come down, so I better go. I'm reminded of the expression, you don't feel like an old fool. Actually, it wasn't until I was old that I appreciated that term. And you can see another group kind of up closer to the top. They're kind of. Yeah, the rocks aren't really loose, but they're better. Because I think where the people are in the middle, I remember that being the hardest part. Just because the grip strength is good. Now, is this the second or the first? This is the second. It took me 4 minutes to get the base of the time. I think that's a couple, but I think right where those people are. 怎么啊？这个黑白。他是广东人，他不会讲。广东话唔识讲啊。唔识讲。你在新加坡在念什么？我是CS。 Computer science. Computer science. Oh, okay. 我女儿是在这边念 computer science， 然后我二儿子是念 那个 molecular and cell biology， 然后他后来又去欧拉念牙医，所以他现在是个 dentist， 真的好厉害。过来玩的，哦，来玩，你们呢？你们哪里的？我们住这，但是我女儿去念过 U of Michigan， 已经毕业了。我女儿念这边，我儿子念一个念 Berkeley， 一个念这里。哦，很好哎，这里学校很好呀。他念这边的，他当那个牙医。哦 ，OK。后来去了罗拉，定念医学院。哦，这边的医学院。嗯。所以你们也在这里定居了。我们台湾来的啦。哦。三十年了嘛。三十几年。哦。三十。哎，啊，你们为什么来这么晚啊？我不懂。这里挺好的呀。这里挺好。哦，主要是一个 Red Rock。哦。你们哪里来的？大陆。中国。哪边？啊，杭州，我是杭州，他是江苏的。哦，难怪，我觉得他跟你那个上海同事口音有点像。张敏啊，哎，跟他张敏老公有点像，口音有点像。没有啊，他们是上海啊，不一样。上海跟江苏就很近呐，都差不多。我们就差100公里。我们台湾来的，我们就讲闽南话的。嗯嗯 ，Yeah。所以你们是专门来这边爬山吗？爬山主要是先看一个演出，到那个我们都是爬比较远，因为今天下午有事，所以来爬这个简单的。不然这个应该是我们冬天来的，我们夏天都爬比较远。他是 comedian， stand-up comedian。因为夏天，因为看他的，然后票子买好以后，我想，哎呦，那玩一下。夏天要爬远一点。我一看，我们现在因为那种地方冬天都冰雪封起来了，难爬。三天在那个，这里冬天我冬天才爬这，因为我们今天下午有时候每个礼拜都爬山嘛。去了好几趟了那边，然后昨天才到这边。Boulder， 昨天到 Boulder 呢，我们到 Rocky Mountain。我回来浪费爬这边的，这边不错，这边夏天是很好。因为爬比较远哈，有那个很漂亮的湖泊，高山湖泊比较漂亮。嗯嗯。Apparently, they are not really rock climbers. So, see, climb the third flat iron.
Where is that? Oh, going this the way? The third. So the, in order, they're 1, 2, 3, 4, 5. Oh, wow. See, I saw on the trail that wow. people look, come up there. They have ordinary pepper like mine. I'm like, why are people high so high without ropes? It's dangerous. Easy rock climbing. You can do I it think without ropes, that, but we're doing a we're different doing rock hard climb. One. You must no, be hiking. No, it's still easy, but it's a little harder, and we want protection. You must be harder rocks. See, your special shoes. 跟两个应该比我们老的大陆来的夫妻，他们特别来这边玩的，因为他帽子也是戴密西根的帽子，那顶跟你们跟阿珍上次去买的那种味道感觉差不多，所以那老公说他也是密西根毕业的，他们两个都是，然后家里还有三个小孩，有两个都是。 所以他们就住那边，可能住很久。因为看他年纪有在这边，我以为他是当教授，他说不是的，来玩的。看起来很有气质。对啊，对啊。当教授是有可能的啊，那个因为这边我就说 Boulder 这个大学城啊，你看碰到老中介比较多了，所以我都是广义的老中了，嗯。 因为我是受赵林影响，因为赵林他都说老中啊，哎，但是我们台湾都说我们不是中国，我们是台湾人，那你就要说老台嘛，我觉得老台比较不好听，老中比较好听，老台听起来我就不习惯讲。刚刚爬的气喘吁吁，我们刚爬的也是气喘吁吁。哎，可能背景近啊，喜欢秀川啊。 20 minutes. How much more of this? A while. Are you kidding me? Oh dear. 等一下，下面应该也会有个山写说 Royal Arch Trail closed. 先让我心里准备。这边不是我们刚走的路啊，我们刚是走那边的，所以刚刚讲直接往前走，可能就从变成这边是下来。 天气是刚没办。差不多啦，他们小新生。三个学生里面就会有个亚洲人。对，因为他现在也快开学啦，因为我们前面那个，我念 USU 后来念DU都是 quarter 制的 ，quarter 制比较晚开学啊，他这边 semester 制比较早开学啊。 你看，小学现在小学就中小学就已经开学了，因为他们西面十字他们 Christmas 放寒假，所以他们就比较早点开学。回头看这个山景也是蛮不错的。哎，你们怎么沿路下来？你们刚刚从那边走，可以继续往前走，可以另外一条路下来啊？你们是照原路下来吗？没有，我们一直往下走啊。哦，你们是也是从那边上来的。哦，OK， 所以我们是走一样的路。我以为你是从边上的。 main
他们是怎样？跟我们走一样的路的。我说你怎么沿路来？他没有，他们也是跟我们一样从那边绕，他们是绕一圈的，不是走沿路。四季红，类似四季红那种。现在是关于四季要烧烤摊的那。广告记得是 Pearl Street。我看到了啦，我看到了。旁边就是冰淇淋。我先来排队，安个紧？我排进了吗？啊，不要看这多人，你别离来，你不看，紧紧。你看。Huh? No, I'm. Oh, we just ask questions, and then she couldn't find the coffee she wants.Excuse me, where's the Elizabeth's coffee? Elizabeth. Do you have Elizabeth? Yes. We have an Isabel. Oh, Isabel, yeah. Isabel, yeah. In the bean. The bag? Oh, yeah. Okay, you guys can order.不用了，一定有的啦。现在谁还是在泡粉？我听不懂，你完全听不懂。好，那就不要买面。你送他一台咖啡机了，没有人买粉，没有人还在泡粉。Do you have a grinder that you can grind a bag for me? Yeah. Just for one. Just for one of them? Do you want it for drip coffee or what are you grinding it?
Machine. Yeah. Gotcha. And plus these three. I have a bag she brought for Chris in the window. And there are three here. Are they all the Isabel? Yeah, they okay. are. Thank you. That's good. Okay. Yeah, 你已经好了，因为它有那个 tap。Yeah, 不要 tip, no tip。人家帮你 grind。不用，人家不是叫买咖啡整才要的。哦，我咧金牌对啊，别只侪人，你当牌只你都金买啊，你。哦，他头先拢无啥人，只滴啦，以后后壁变只侪人滴。对，那有火，对，会可以去。你坐在那附近，就会觉得比较温暖。对呀、啊，冬天的时候就这样。你们想去地方那边吗？那边有什么？逛街是逛街，没有什么。对呀、啊。你看，它还是有很多很漂亮颜色的花。那个外面吃的地方都很棒哦，感觉很好。对对对。让车以后，让车时候一下。一些水果啊，再去转一下，转时间太多了。十点半。再一点。真的、啊？那你要回去？十点五十九，我没有，我不完全不敢。对呀、啊。希望聚会不用准时的。为什么没有在路上卖的那种摊子？怎么有箱子？因为这边在开门，还未拖，还未拄出来。这卖水果人啊，算讲少，这卖还阁早啊，十一点嘛，这卖十一点，十点五十九分了尔。这间只卖开门啊，这间啊，都开门啊，尔，对啊。进去啊！我直接外靠。这只是灯而已，有什么关系？主管，你可以进去照灯。我对逛店，而且有些人店里不喜欢人家进去照。那你帮我拿走。哇，这边有很多漂亮的花，你看各种颜色。
Anybody look at me? I need some attention. Don't need to be afraid. Oh, 等一下，不要开机了。